蜘蛛不只是凶神恶煞，其实有些品种的蜘蛛啊，它的颜值还是蛮高的。我们来放大看一下，这是一只珍珠银板蛛球蛛科的蜘蛛啊，它的整个头、胸部和脚都是透明的，而它的屁股上有许多类似于鳞片一样会反光的东西啊，在灯光的照射下会闪闪发光。这货有没有毒不好说，但它绝对是咬不穿我们皮肤的，所以大家可以放心的拿在手上玩。但是一定要注意，它的脚非常的脆弱，所以我们玩它的时候尽量不要触碰到它，让它自己在我们手上玩就可以了。等它在我们手上混了一段时间之后啊，它就不会对我们有抵触了。这里我们用手指轻轻的先靠近它，搭一下它的前足，哎，你看它前足上来了。然后我们慢慢的再靠近，你看它另外一只前足也搭上来了。好，它接受我们了，你看慢慢的就爬上来了。哎呀，这根棍子没拿好。一般我们在手机拍摄这些悬空的蜘蛛的时候啊，经常会拍摄出这种效果来，就是曝光没拉好，然后我们再调教一下，哎，拍出来的这个画面像不像你用索尼相机拍出来的？细节是有了，清晰度也有了，但是总感觉颜色还是哪里不对的，需要后期调试。直到拍了一段时间之后，终于能把它拍清晰了。那你们现在来猜一下，我用的是什么设备拍的呢？这珍珠银板蛛其实去年我也拍过，但是那时候拍摄技巧等等方面就做得不太好，但是只拍过一段它飞丝的视频。其实它啃脚脚的这个动作才是最可爱的，就那种可爱中还带着一点柔弱的那种感觉，因为它本身毒牙非常的小，就像一颗樱桃小嘴一样。但这个角度看得不太清楚，我们来切换一个角度，所以我们就可以看到它的樱桃小嘴了。哎，非常的小，哎，啃一下小前足，看这小嘴轻轻的嘬着它的前足，哎，慢慢的啃，哎，非常的可爱啊。再啃个小触指，好，现在是后足也要轻轻的嘬一下。相比于我们对蜘蛛的恐惧啊，其实蜘蛛更害怕我们，因为在他们的眼里啊，我们可能是他一眼望不到尽头的一座大山。如果可以的话，他甚至想把这座大山当成他的家，因为这座大山上经常会来一些蚊子啊、苍蝇啊等等小动物，都是他需要的美食。好了，最后不要忘记把它放归大自然。它平时啊，就是在这竹叶之间织一张网，然后在上面捕食。嘿，躲起来了，嘿，露个小脚，以为我没发现它们。